在准备专门修行哈、哦。嗯。地情欲类其实，我觉得我都放下了，因为在夫妻生活我都很抗拒、嗯，觉得好像被让我漏班嘛我。嗯。但是我就是对有一个女人才是放不下，我觉得是不是有特别的情缘的？哎，大家都是顶多一个，其他的也是说的玩的，但心里总有一个放不下的，是吧？有一个特在乎的啊，就是觉得有时候也，你这种就说，哎，其他女的我都不在乎了，这种就是在乎这个女的的心，就是不太在乎色相了，哎，其他女的诱惑不了你。但有时候人总是有情的嘛，是吧？我们是有情众生嘛，那怎么说放就连情也没了呢？他还哭鼻子呢，你就说哎，离我远点，是吧？这写的为无情啊，是吧？那你先拿着呗。我还没开始呢。哦，你还在单相思呢。想着做着就真不想到他。啊。他会让我静下来。哦，我知道。那你是准备他结婚了没？他没。哦，没结婚，你准备是跟他先在一起一段时间，然后再离情去远。怎么办？因为我是又想休息。又想不负如来不负卿，也是这种，是，实在放不下就拿呗。反正我也是从在家人的角度走过来的啊，就是再放不下，你真是放不下啊，就是你就拿着呗，拿着先拿着去修呗，修，没准你还没放，他都放了，是吧？两个都放了是吧？因为情也是生灭法。啊，有时候最重要的是迎新是你不能今天放了，你又起来一个，你这是没完的，这个也没错。你比如今天我爱一个人，很爱，大家油盐酱醋茶在一起结婚了，生了孩子，慢慢的两个人快走到离婚边缘了啊。好，那离了婚了，我突然我还想，我很烦，我必须再找一个来解决我这个烦恼，因为很多人都说这边失恋了，我再找一个就能够没那么苦嘛。其实也不是说切除自己的空寂，但这种治疗方法真的是，他就你再找一个感情去切除上一份感情，这个方法是不对，这叫借酒浇愁啊，抽刀断水啊，你这个是方法找错了啊，你搞不定的，你在另一份感情又受伤了啊，所以佛说。一旦你发现你在感情上受伤了，应该马上停下来，赶紧找解决根本问题，啊，比如修禅定，比如是啊，先修禅定，你因为佛的智慧才能解决了情感问题，情感问题别的我发现可能你们也有其他发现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我发现释迦牟尼的智慧可以解决爱情的问题，可以解决情感上，让你最终从情感上自由，就是。从我自己的经历，我觉得亲情、友情、爱情，你就是修行佛法，你才能获得自在，否则你不自在啊！不是爱情空你，就是亲情空你，要不是友情空你，哪个情也受伤，或者是你觉得有时候有遗憾，甚至是有遗憾，觉得有缺陷，你觉得好像就是欠人家的，或者总是要不他伤你，要不你欠他，就是没完了，嗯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嗯。因为我担心误了红尘又误了修行。那也是，但是有一句话，我就是我以前也想过你这个问题，我会不会误了红尘又误修行，但是我现在是告诉你，如果你不修行，你一定是误了红尘又误修行。我发现如果你不成道，因为红尘是个幻境，你现在看见的都是你宿世生生世世那些缘，宿世你已经结过婚了，你跟他生过孩子了，你这一次忘了，你又开始了，那个东西是了不完的。这就是摩登前女楞严经里边说跟阿难五百世的缘，我是五十啊五百，我忘了具体啊，楞严经佛说的啊，很多世的缘情缘，阿难出家了还熟了，是吧？摩登前女看见他了，咦，一看那好像是我老公，哎，是吧？上一世的虽然忘了，但是怎么越看越像我老公呢？是吧？越看越好像我就应该跟他结婚似的，是吧？大家都是把这个当情缘，你那些情缘是没完的，无量无边的。说句老实话，你要是找对象，你能找到你临终，总有你有缘的，只要碰上他会来的。你不要说哎呀我丑我老我有病我可能没人喜欢，哎，只要遇上，就是说你今生那是没完的。你觉得你现在放不下他，有一天你会放不下另一个，你那唯一不是。知道吧？我觉得你今天就算好，你今天放不下，把它拿起来，可以拿起来，先不负他吧啊！如来比较看不见，然后先不负他，拿起来。那好，
如果他也喜欢你，好，你先拿起来，拿起来去体验这份感情，可能会到尽头。有一天他也不喜欢你了，你也不喜欢了，何去何从？你会不会再喜欢另一个女人？就说，哎呀，我放下他了，我又放不下他了，哎呀，这个如来啥时候不负呀？就是这样的，这是个幻境。释迦牟尼佛，如果一旦你如果真的相信有如来这回事的话，佛已经告诉你了，三维时空是个幻境，你只不过在守你的果报而已。所以我你快乐啊！正德的人嘛，确实是有如来这回事。嗯。那还没有如来这回事，我在这儿 说来说去干啥？我肯定是相信有如来这回事，那我坐这儿热闹闹的。最后一个，啊，我姐，我亲姐，她总是莫名其妙去病了，而且去看各种医生，各种都看不好，总是莫名其妙去病了，她这样还没时间过来，然后去有找一个同龄人看，说她有瘫痪，这个老师。先不要相信他们给你提前就下定论，你是什么症啊，什么绝症？那最绝症就是我们肯定会老死，唯一的这个信吧。到一百岁，我们现在是百岁嘛，身上的都不要信啊！就你们的要把命运掌控在你手里。我告诉，如果大家真的能进入正定，你会看清很多东西，你会看清你的病来自于哪里，你是欠的还是还的？如果是还报呢，你心甘情愿病就病吧，再病上两天；如果是欠的，还你还我来，是吧？你会把它清理出去的。啊，很多东西只是你借着迷惑了，你才信这个说那个说，都是因为我们在乱糟糟的，你不没有智慧了，都是因为没有定，知道吧？定你就能看清楚啊，定就能看清楚，停下来妄心，停下杂念来，先慢慢开始修，先修六根清净，然后才就进入定态，哎，然后呢就成三摩地状态，就在境界里面能看清宇宙的真相了，哎，哪怕先看一些小的真相，慢慢越看越啊，就是知道所有的宇宙的万法都是你的眼睛，人类看到的所有信息都不过是你的眼睛，就是人道的眼才能看到三维的这个东西。就是你那些东西是你想出来的，跟你想有关系，并没有那些境界真的存在，但它就在宇宙永恒的在那儿，但都是生生世世你在想，在时空里乱想妄想产生的，产生就像那微尘一样的，知道吧？哎，如果你不想它不来啊，你停下妄想它怎么能找到你？它不来啊。所以不怕，就是释迦牟尼佛的教义是宇宙至高的真理啊，它能带你解脱很多东西，他都能带你解脱轮回，何况你这小的东西，只是你从来不用这些东西，你老想，大家都想依赖外力，觉得我已经病了，我没力量了，老师你快帮我一下，我也在努力的想帮，但我一个人现在很多事是吧，一下子也帮不到，哎，也需要时间，我也需要练啊，我也是我妈我爸生的肉体凡胎，我都赶紧练出来啊，但是呢，你忘了你有摩尼珠啊，你自己也有，你可以帮很多人啊，是吧？所以我们慢慢的通过佛的经典啊，通过老师的带领，慢慢的把自己那份宝藏拿出来用，最起码用在自己身上啊。我告诉大家，止观止跟定啊，然后呢停下妄心杂念啊，修离情，先把情欲，不是让你纯粹就是断情绝欲啊，我不是让你断情绝欲不生孩子，不是这样，是暂时的能力，因为情跟欲很伤害你，说明你在这里边迷失了，知道吧？哎，当你迷失的很深的时候，先停一停，这叫离啊，先停，不是叫你永恒的什么，你停在那儿看清楚它，看清楚，然后你就哪怕都短期闭关啊，短期的你在家就可以，心性上做事停，那还又非得找个什么山里边吗？找个寺院吗？是吧？是你没有下决心在心性上真的去做啊，心性上先停啊，就算你就是跟那个你喜欢的在一起，你也能修止观，你也能停，有遗憾你就去吧，先拿着呗，先拿着没问题。